强度最好，但是成本比较高，在进口轿车上用的比较多，这是按照这个气缸的结构形式来分的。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按照这个齿轴箱的结构形式来给这个气缸体来分一个类。好，大家还是可以看看大屏幕。那么在这里呢，可以分为三种，一种是平底式或者是一般式，另外一种是隧道式，还有一种是龙门式。那么在这里是怎么来给它分的？那么在这里呢，主要是根据这个气缸体和这个油底壳的安装平面的位置不同来给它分的。那么一般式的气缸体，大家可以看屏幕，是吧？一般式的气缸体，那么油底壳的安装平面和齿轴的旋转平面在同一高度，油底壳的安装平面和齿轴的旋转中心的这个平面在同一高度，我们把它称为什么呀？称为平底式。那么隧道式是吧？什么是隧道式？那么对于这个隧道式来讲，那么它的这个主轴承孔是不能破分的机体结构，即齿轴的主轴承孔为整体式，采用的是这个滚动轴承而不是滑动轴承，对吧？这种呢，目前的轿车上面没有采用，基本上已经淘汰了。那么这种呢，它主要是拆装非常不方便，用于这个重型这个发动机上面采用的有。那么现在的轿车上面基本上已经被淘汰了。那么另外一种还有一种是什么呢？是龙门式。那么对于这个龙门式的这个气缸体来说，油底壳的安装平面是低于齿轴旋转平面中心的。油底壳的安装平面，大家可以看到，油底壳的安装平面是最下面，对吧？那么齿轴的旋转中心的平面在上面，所以说油底壳的安装平面是低于齿轴的旋转中心的平面的。那么我们把这种气缸体是吧，在这个结构形式中，我们把它称之为龙门式。这是这个根据这个齿轴箱的结构形式来分的，可以把它分为这么三种。那么这个就是这个气缸体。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气缸体的检验，气缸体是怎么样检验的。好，大家看大屏幕，气缸体基本面的检验，检验前应彻底清除这个平面的水垢、积碳，清除毛饰，是吧？铲平或刮平螺孔周围的轻微的凸起，是吧？将气缸体下平面放在平板上，用高度这个游标卡尺或专用设备来检测气缸体的高度，用专用的样度检测第一道和第二道主轴承孔结合面至这个气缸体下平面的距离。这是其一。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大屏幕，用筛尺测量平面度，气缸体的平面度用筛尺，是吧？也就是这个气缸体变形，是吧？变形的这种检验，可用平尺放在这个平面上面，然后用筛尺测量平尺与平面间的间隙。筛入筛尺片的最大过渡值就是它的变形量。一般气缸体上平面的平面度误差每50毫米乘以50毫米的范围内应不大于0.05毫米，也就是5个丝。其配合的整个气缸体上平面应不大于20个丝。这是检查气缸体的这个平面度误差。检验座孔的燃度，对吧？首先装上这个主轴承盖，并按规定的力矩拧紧。先检查座孔燃度及燃质度误差，用内径百分尺或者说内径百分表沿这个燃轴测量3到5点，沿轴线方向测量3处主轴承座孔的燃度以及燃质度误差，对于铸铁气缸体来说不大于1个丝，对于铝合金气缸体来说不大于1.5个丝。这是这个主轴承孔这个燃度的检测，这是我们是吧？也是我们对于这个气缸体检测的一个方面。那么还有这个气缸体裂纹的这个检验方法，是吧？检验气缸体裂纹的主要方法有水压法和这个气压法。当然，我们用的比较多的还是这个水压法。
对于新箱的这个气缸套和气缸体或修补过的气缸体，均应进行这个水压试验。气缸体上下平面敲出之后，是吧？产生的平面的平行度误差，当变形量较大时，可用洗磨、加工等方法来修整。在无洗磨设备或者平面度误差不大时，可用旧砂轮在这个气缸体平面进行手工的推磨，直到平面度达到这个技术要求为止。如果说变形量比较小的话，可以在平面上投一些研磨膏，是吧？然后再把气缸盖放在气缸体上面扣合研磨修复。气缸体裂纹的修复方法是气缸盖，是吧？修复方法是相同的。那么在这里就不赘述了。那么下面再看第5个检验点，是吧？气缸压力的检测，当然这是在这个车上面来完成的。那么我们检测这个气缸压力的话，是吧？我们来检测这个气缸压力的时候，是吧？当然是发动机可以发着的这种情况下，当然在检测的时候，我们需要有一个专用仪器，有一个气缸压力表。当然，气缸压力表还分汽油的，是吧？汽油机的和柴油机的。大家在使用的过程中呢，千万不要用混。当然，在使用的过程中，我们首先要将发动机的温度，是吧？就是运转到这个正常这个工作温度80摄氏度左右，是吧？另外呢，熄火之后，我们拆下所有气缸的火花塞，或者是喷油嘴，然后，是吧？将压力